如果你在奇岩版 MC 中遇到了一个名叫 Game Boy Gamer 的玩家，请立刻退出游戏。本期故事又发生在基岩版中。起初，玩家在地下搭建了一座非常酷的住所，但是很快他便在住所附近听到了诡异的声音。这声音玩家很熟悉，是8bit。这种音效让他想起来了很老的游戏，类似于魂斗罗、赤色要塞这种经典的电子音效。玩家尝试在周围寻找发出该声音的音源，但是他找了半天都没有找到是什么东西发出来这种声音。这种声音不断的在玩家附近响起，这难道是猫酱新添加的游戏音效？应该不是。玩家停下了手头的一切工作，开始全力的搜寻这声音的音源，但是他始终一无所获，并且随后自己的电脑风扇疯狂的旋转，电脑主机也很烫，就好像自己在玩一个3A 巨作一样，非常吃配置。自己也没有添加什么吃显卡的光影，不至于玩一个我的世界这么吃内存吧。但是随着那奇怪的声音频繁的响起，玩家开始有了一种很独特的感觉，他总感觉自己不是一个人在游戏，就好像还有人在世界内一样。又在周围探索了一番后，玩家打算先返回住所，可是刚回来，他就看到住所内有一个脑袋一晃一晃的。观察了一会儿后，竟然是个玩家的身影。玩家迅速地打开屋门，果然一个名叫 The Game Boy Gamer 的陌生玩家出现在他的眼前，并且他的游戏皮肤非常的绿，给玩家看得绿得发慌。玩家本能地询问他是否是一个真人玩家，如果是真人的话，玩家希望他能回复自己的消息。但是这个叫做 Game Boy Gamer 的玩家一直没有回复他，而是不断地在玩家住所内来回走动，活生生的像个 NPC。 下一秒回头，玩家的住所内便出现了一块告示牌，上面似乎是对自己的回应。他说他正在 Game Boy 上游玩 MC。 What？ Game Boy 是一款掌上游戏机，它可以玩我的世界吗？还有，为什么他不直接在聊天框回复自己？很快，那熟悉的8bit音效再次响起。玩家很确定就是眼前的这个玩家发出的声音，尽管这个陌生玩家没有承认是自己发出的声音，但是玩家还是很礼貌性的希望他能停止发出这种音效，因为自己真的不想再听了。既然这个玩家不回复自己，玩家便打算 KO 掉他。可自己刚击打了一下这个陌生玩家，下一秒自己的屏幕上浮现了一颗红色的爱心，随即一颗炸弹在屏幕爆炸。接着玩家就来到了一处超平坦的地形。 What？ 什么情况？并且自己背包里面的物资全没了。故事到此结束。如果你开始在游戏中听到随机的8位噪音，那也就意味着游戏玩家可能就在附近。他通过有效的重置玩家的世界，并将其成为一个超平坦地形，从而在某种意义上让玩家的世界走向死亡。别忘了关注哟。